很辛苦啊，这样讲话，我还是用回我普通的声音讲话啦，我还是很 i talk 啊，不好意思。由于上次呢，做这个 ASMR 的影片呢，反应真的是不错哎，好吧，我就接下来我的第二集吧。为大家准备的食物呢，有炸鸡呀，然后还有健康赛的，就是我刚撒好的蔬菜、萝卜，都是我喜欢吃的啦。然后这个烧麦，它是临时来客串的，就是刚刚去打包这个的时候，他就突然间看到就顺便来一点吧，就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就先开始吃健康的。你们要吃什么，直接在下面留言啦。好了，拜拜。